我去，我的网恋女友竟然是学校里那个一直讨厌我的高冷校花顾晨曦。大哥哥，你怎么了？小妹妹，这真是你姐的号？对啊，我姐可是交大校花哦，你认识她吗？何止是认识，我真服了，你上个厕所还能忘记带纸？开门，快点的，义父我啊，给你送呀！流氓，变态！哎，误会啊！那次误会后，顾晨曦就认定了我是个变态，也根本不给我解释的机会。你认识我姐？你们很熟吗？只是同班同学。宝宝，我跟你说，我今天带妹妹来学校玩，买个水的功夫，她人就跑没影了，电话也打不通，气死我了。宝宝，你在忙吗？不对，一定是哪里搞错了。顾晨曦可是出了名的高冷，一个眼神都能冷死人，他怎么可能会是网上那个整天喊我宝宝的西西呢？要不你再打个电话试试？你是不是打游戏的时候开勿扰了？你咋知道？呀，我死定了！顾晨轩，你跑哪儿去了？姐，这儿。疯了！那个在网上天天对我早安晚安各种撒娇的粘人精网恋女友，居然真的是学校里讨厌了我一整年的高冷校花顾晨曦。姐，我错了。回去再收拾你。同学，谢谢你照顾。孔刘，怎么是你？顾同学，我想我们之间的误会，或许应该聊。你别过来，你离我和我妹妹远点儿。难以想象，现实里这么凶巴巴的人，居然会在网上对我撒娇，喊我宝宝。我们之间没有什么可聊的，走。大哥哥再见，我叫顾晨轩，有空一起玩游戏啊。这真是他，私下反差也太大了吧！宝宝，我们这周末几点见面啊？见面？不行，第一印象很重要，之前约好的见面得赶紧推掉。宝宝，我最近有点忙，能不能等几天？那好吧，等你哦，宝宝。幸好网恋以来没发过照片，也没打过视频，得尽快在被他发现之前，把这坏印象改观一下了。少爷，听说您今晚要回来，需要我安排车去接您吗？不用了，你知道的，我不喜欢太高调。少爷，晚上好。少爷，热水已经放好，今晚有什么特别想吃的吗？我吩咐厨房去准备。不吃了，拿个衣服就走。今晚我宿舍有聚餐。好的，少爷。儿子，你在学校是不是过得不好？都瘦了。是不是学校食堂弄得不好吃？我这就让校长把你们食堂的承包商换了。别，爸妈你们好好旅游吧，不用管我。我呢，现在就想过点普通的生活。也不知道你这孩子怎么想的，在自家赞助的学校上学，非要隐瞒什么身份当普通人。大家都知道我富二代，就没人愿意真心和我做朋友了。再说了，我小时候发生的事情，难道你们忘了吗？好了，先不说了。好吧。哦，对了，我们给你寄了钟表国的土特产，明天应该能到你学校，记得去拿一下。啊，钟表国土特产。宝宝，你在干嘛呀？完了，知道顾晨曦就是西西后，我现在看到他给我发宝宝2个字，就感觉好奇怪啊。我和朋友在外面吃饭呢，喊我打游戏的话，可能要晚一点哦。不是喊你打游戏，就是想你了，给你发个信息。好吧。别泡妞了，咱哥仨走一个。听说你今天在图书馆遇见顾校花了，你还好意思在我面前提她？
我和他的误会不就是因为给你送纸吗？哈哈，我哪知道你送纸会送到女厕所去的，吃你的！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明天有人要在女生宿舍楼下和顾晨曦表白呢。真的假的？顾晨曦可是咱交大公认的高岭之花，有钱有颜有脾气，一个眼神就能吓倒一片追求者。入学到现在还是零绯闻，居然还有人敢追她。对，高冷神秘，所有人心中的完美女神，这种美女肯定不会给追求者好脸色看，所以明天咱们有乐子看了。依我看，也就中海首富家的神秘公子能配得上顾晨曦。停，你们有完没完？非得围着顾晨曦聊个没完？出来吃饭就不能聊点别的话题吗？顾晨曦是漂亮，但天天冷着个脸，干嘛？就算她现在站在这儿，大哥我也……真巧，是吗？好呀，不许拿，走。烧烤。告诉你个十分不幸的消息，顾校花好像更恨你了。闭嘴，还不都怪你。宝宝，我跟你说，我今晚又遇到了我之前和你说的那个讨厌的家伙，他今天居然和朋友在背后蛐蛐我，正好被我撞见了。你说他是不是很讨厌？宝宝，你快去帮我揍他。不行，得赶紧想办法让他对我有所改观。孔先生是吧？您这是国际快递，保价过万，签收前请开箱验货。没事儿，我回去拆，出了问题和你们无关。这是富二代吧？保价过万的快递就这么直接签了？穿的这么普通，看着也不像有钱人啊。老孔，你在这儿呢，快走，看好戏去。好戏？什么好戏？就咱昨晚聊的啊，有人要在女生宿舍楼下表白顾晨曦啊！又不是他女朋友被表白，他这么激动干啥？不知道，追啊！原来是秦子卓这个傻逼要和顾校花表白呢。听说这家伙之前骗女生去开房，把人弄怀孕了就甩，那女生来学校闹，他还逼那女生去跳楼。纯畜生！顾校花要是能看上这傻逼的，我吃10斤。而且大白天搞爱心蜡烛，真挺傻逼的，是吧，老孔？老孔。顾小花出来了，有好戏看了。小希，从大一开学第一次见到你那一刻起，我就爱上了你。今天是我喜欢你的第360天，你可以做我女朋友吗？真不愧是高冷女神，拒绝都不带开口的。对秦子卓这种人也不需要留什么情面。就是，追顾校花的人都从这儿排到法国去了，他一个逼着怀上自己孩子的女生去跳楼的人渣，他也配追校花？小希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这人情商真低，我姐都懒得理你，非要她明说看不上你才甘心吗？姐姐，你看她好吓人。第一，我有对象，我很爱我男朋友。第二，让开，你吓到我妹妹了。你骗我的对吧？这交大除了我秦子硕，还有谁配得上你？骗你？你是不是太把自己当回事儿了？再说了，我就算没有男朋友，也不会看上你这个人渣。顾晨曦，你他妈别给脸不要脸！别以为你顾氏集团千金就了不起，我秦家在海城的实力不比你顾家差。你先回宿舍。姐，你小心。我跟你说话呢，听到没？今天你要是不答应做我女朋友，就等着被我们秦家报复吧！你这个贱婊子！是他，这变态居然会帮我，难道真是我误会他了？草迷妈，你敢打我？打的就是你！人家女生都明确拒绝了，你还死乞白赖纠缠，贱不贱啊？有你什么事儿？你个臭屌丝，不会是幻想着英雄救美就能让校花喜欢上你吧？别做梦了！做梦？真不好意思，她还真就是我女朋友。你他妈笑什么呢？你个穷屌丝，要钱没钱，要背景没背景，你还敢嘲笑我？校长是我爸朋友，我今天就是弄死你也不会有事儿。你个穷屌丝，不想死就滚一边去，别在这碍眼。行，来，我看你怎么弄死我。还愣着干嘛？过来帮我！
孔刘，这不关你事，你先走吧。没事，别怕，有我在。别怕，有我在。宝宝，你的游戏名为什么叫别怕有我在啊？就是一句口头禅，怎么突然问起这个？我小时候遇见过一个人，他对我说过这句话。这个人该不会是我吧？兄弟们，办他！你们在干什么？学校保安来了，跑！跑！好熟悉的感觉。等校长来了，我让他把你们全开除了。学校都是我孔家建的，校董还是我爹。你秦子卓认识校长有屁用？狗仗人势！我要是被开除了，我爸肯定要打死我。一会儿你们把责任全推到我身上。我们顾家虽然和校长没什么交集，但他也不敢对我怎么样。放心吧，我保你们。真的吗？太谢谢你了！要不说顾校花你能被称作校花呢，人美心善，就是冷着脸的时候有点……别这么说，你们也是为了帮我。都说顾晨曦高冷不好相处，但我怎么感觉他这会儿还挺好相处的，而且这笑起来还挺好看的。还他妈在这讲义气呢！顾晨曦，你现在跪下来求我，答应做我女朋友，我可以考虑不追究这3个臭屌丝的责任，不然的话，刚刚我是不是忘记打你嘴了？冷静点，记住我刚刚的话没？不了，我一人做事一人当，与你们无关，更何况老孔，你说啥呢？是啊，咱没钱没势的，你要一个人担着，绝对会被开除的。我可不是那种一遇到问题就躲在女人后面的懦夫。他还挺有担当。你逞能有个屁用？等校长来了，有你哭的时候。谁在学校聚众斗殴？叔叔，你可算来了！你看我这脸上的伤，怎么伤成这样？对啊，刚刚这几个人冲过来就莫名其妙把我打一顿，岂有此理！校长，是我动的手，和他们没关系。我记得你是顾家的顾晨曦。对，我不管你是什么身份，这里是交大，不是你家，违反校规就要受罚。我不同意。校长，明明是秦子卓骚扰顾晨曦在先，要罚也是先罚他才对吧？他居然真的……老孔，你丫疯了，还想着替别人出头？对呀，快别说了，把校长惹毛了，咱几个就真完了。叔叔，这小子就是主谋，就是他带人打我的。这不是孔首富家那位隐藏身份来交大上学的大少爷吗？得罪了这位大少爷，我这校长的位置就不保了。校长，秦子卓光天化日骚扰女同学，我们兄弟3个实在看不下去了，才出手教训了一下，这应该算作见义勇为，对吧？对，见义勇为。叔叔，你怎么帮他们啊？我才是受伤的那个。你先告诉我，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哎呀，你别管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，你光天化日骚扰女同学，学校的名声都被你败臭了，还敢指鹿为马，颠倒黑白，给我1000不5000字检讨！什么啊？如果再有下次，直接滚蛋！我去，这什么情况？校长这次居然没帮秦子卓了。几位同学，这处理方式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可以，总算是把这尊大佛哄好了。不是我，你什么你？滚蛋！快看，老孔和校花聊上了。你刚刚为什么帮我？他对我可还没改观呢，我总不能现在就说你是我的网恋女友，我不能看着你被欺负吧？因为我善。其实我们之间只是有些误会，如果能解开的话，或许我们可能会成为朋友。朋友。但是你闯进女厕所这件事是事实，这真是误会，你听我解释。孔哥哥刚刚超帅，我把你刚刚英雄救美的视频发给我妈妈看了，她喊你今晚来我们家吃饭哦。顾晨轩，那今晚校门口等我。这大小姐的保时捷911还挺酷，不过和我家车库里的那些比还是差点意思啊。校花约你吃饭，可以啊，你小子，我都羡慕了。谢了，差点给忘了，还好你给我捡回来了。还没来得及拆呢，也不知道爸妈从钟表国给我寄的土特产是什么，该不会是手表吧？我去，好帅！这是什么车？跑车吧？好像是保时捷。这不是顾校花吗？你手里拿的什么？早上拿的快递，我今天一天都在图书馆呢，没来得及回宿舍放快递，就带出来了。天天泡图书馆，这么爱学习？不对，肯定是伪装。发什么呆？上车！这男生什么来头？居然能坐上顾校花的车？速度好快，他开车怎么这么凶？确实漂亮，如果他平时说话不那么冷冰冰的，
那这声音倒是也……宝宝，我声音好听吗？终于见到你了。你脸色怎么这么奇怪？该不会是晕车吧？没有。明明就是怕了还逞能，忍着吧，我开车就是这么快，受不了你就下车。这话怎么怪怪的？为了迁就我，减速了。他好像还真是个外冷内热的人。孔哥哥，你来啦！这位是我父亲顾天汉，这位是我母亲刘云。你就是帮西西解围的那位男同学吧？今天的事情我们都知道了，谢谢你啊，小伙子。叔叔阿姨，你们好，我叫孔刘。其实今天我也没帮上什么。你是没帮上什么，你打了秦家的公子，校长是看在小新的面子上才放了你一马。你哪位？我父亲合作伙伴的儿子，未来陈氏集团的总裁，同时也是小西从小的玩伴，你也可以认为是青梅竹马。胡说什么呢？谁和你是青梅竹马？小西，我们从小就认识，难道不算青梅竹马吗？今天如果我在现场的话，认识，但也只是认识，我们没那么熟。而且这个世界上没有如果，我不喜欢只会说大话的人。帅，不愧是我家宝宝，对人的样子太帅了。哼，小子，你敢嘲笑我？我笑了吗？谁听到了？小轩，你听到了吗？没啊，谁笑了？难得见他会笑出声了，这笑起来还真好看。顾叔叔和刘阿姨还在，不能失态，先忍着，装一下样子，等会儿再收拾这臭屌丝。算了，看在小西没事的份上，我不和你计较。小轩有好好写作业吗？有啊有啊。好了好了，既然人到齐了，先吃饭吧。孔哥哥，你刚刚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你不是说要我上来帮你辅导功课吗？怎么拿手机了？嘘，趁着我爸妈这会儿没空管我，你快带我打一会儿游戏。行吧，看在你刚刚帮我教训了陈俊杰，我带你玩一把，但你不能跟你姐说。放心吧，绝对不会。而且我也挺讨厌那家伙的，仗着我们两家是合作关系，总想追我姐。对了，孔哥哥，偷偷告诉你，其实我姐有喜欢的人了。你姐有喜欢的人？谁啊？她在网恋。我上次偷偷看到了她的手机，满屏都是我姐发的可爱表情包和宝宝。咦，肉麻死了！都什么年代了，还网恋？孔哥哥，你说是吧？公开处刑，公开处刑啊！孔哥哥，我还想玩你的号。没问题。哦，对了，我的号登在你手机上，你可别让你姐发现了。绝对不会。孔哥哥，我妈最近在给我找家教，要不你当我家教吧？如果给顾晨轩当家教，就能经常接触顾晨曦，到时候找个时机和他解开误会，误会解开了，还能把网恋的事情也可以啊。真的吗？那我今晚就去和我妈说。小西，这是我专门从欧罗巴给你带回来的海洋之心项链。我不要。为什么？我不喜欢你，而且我说过了，我有男朋友，请不要继续纠缠我。我不信，你怎么可能会有男朋友？宝宝，我真的好烦，上午刚赶走一个神经病，晚上又来个傻子骚扰我。宝宝，我真的要崩溃了，你快从天而降拯救我吧。你们两个蹲在门口干什么呢？我们发现门口网速好。孔刘，你不是带我妹妹上来学习的吗？用手机学英语呢。都起来。怎么了？他身上好香，他要做什么？跟我出来。给你介绍一下，孔刘，我男朋友。什么情况？难道顾晨曦早就发现我是他网恋男友了？不应该啊，我明明隐藏的很好啊。替我装一下，打发走他，我给你1000。原来是歪打正了，吓我一跳。小西，你这就没意思了吧？为了拒绝我，你居然使出这么幼稚的手段。就算你想找个假男朋友来搪塞我，好歹也找个像样的吧。他算什么东西？他永远会在我需要的时候出现，保护我，对我说别怕，有我在。而你只会讲大话，你在这指责我男朋友，你又算什么东西？小西，你不要一时冲动，他就是个穷屌丝，只是碰巧帮了你一次。你和这种低贱的人在一起是不会有结果的，顾叔叔他们不会同意的。你这杂碎，敢对我动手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管你是谁，对西西放尊重点。你知道我陈家在中海是什么地位吗？我送小西的一条项链就80万，你拿什么和我比？中海的首富可是孔家。对哦，孔哥哥姓孔。我去，他是怎么知道我身份的？我什么时候露馅了？中海孔家的大少爷很神秘，没人见过，你假装一下，唬住他。不是吧？又让他歪打正着蒙对了。你快得了吧！整个中海谁不知道孔家的实力？他穿的这么寒酸，更是碰瓷孔少，这简直就是对孔大少的一种玷污。孔哥哥只是低调，他可比你有钱多了，而且他早就给我姐准备了礼物，比你这破项链贵多了，对吧，孔哥哥？对。哦，是吗？那倒是拿出来瞧瞧。就在我房间呢，我们去拿。这是我的房间，陌生人不许进。我是陌生人。小轩，
我现在身上也没有比他那项链更贵的东西啊。我当然知道你没有，但是我有，这是我给姐姐准备的礼物。本来还想着过几天给她个惊喜的，现在只能拿来应应急。糟了，光买礼盒了，礼物还在店里没拿。家里值钱的东西倒是不少，但现在让管家给我送来不及啊。有了，爸妈给我从钟表国寄的快递保价都过万，里面的东西应该不会太差。百达翡丽的星空手表，35万刀，那不就是258万华夏玉吗？孔哥，你真是有钱人啊！这种东西也网购？这是高仿，能以假乱真那种。拿个东西要这么久吗？拿不出东西就别打肿脸充胖子。催什么催？算了，不管这么多了。看好了，孔哥给我姐送的，这才叫礼物。看清楚了，我送西西的这一块表就够买你的破项链好几条了。装的倒是挺像那么回事。你当我傻吗？这只百达翡丽的星空表可是全球限量，而且国内根本就买不到。你这穷屌丝，这要是真的，我现在就跪下来给你磕一个。磕一个就算了，如果这表是真的，从今往后不许再骚扰西西。哼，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我认识百达翡丽华夏区总经理，这表是真是假，一查便知。糟了，要露馅了。没事，让他查。他怎么这么自信？小子，华夏区半年内连这表购买记录都没有，你哪来的真表？没错，如果有人打着我们百达翡丽的名号招摇撞骗的话，我们将向法院起诉。国内没得卖，我难道就不能找代购去海外买吗？可笑，200万的表你找代购，吹牛不打草稿吗？不的购买记录，我这边也可以查到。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！等等，陈少，1个星期前确实有一个姓孔的华夏人在钟表国买了一块星空表。他全名叫什么？我权限不够，查不了对方资料。不用这么麻烦，订单尾号4480，查吧。4480，而且这位客人不止买了1块表，而是6块。什么？6块都是你买的？这小子难道真是孔家大少爷？那他为什么要穿得这么穷酸？这波撞大了，一会儿怎么圆回来？记得你刚刚说的话吗？你不能再冒失了！没摸清这叫孔刘的小子的底细之前，先忍着这口气。哼，行。解释下吧，孔哥哥，你真的是孔家大少爷吗？这个其实，我说我真是富二代，你信吗？你觉得我会信吗？你真要是有钱，干嘛要装穷？装穷还不是因为首富儿子这身份太招摇了。从小到大，身边所有人都冲着我的钱和我玩，交不到真心朋友，还经历过被绑架。小妹妹，你家也很有钱吗？他们抓我们是想要我们爸妈的钱吗？但我不会让坏人们得逞的。呀，哥哥，你手流血！嘘，别说话。别怕，有我在，我一定会带你跑出去的。孔哥哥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嘿，我确实不是有钱人，之所以没露馅，是因为我爸的副业是卖假表的。对，我爸又正好认识在钟表国的百达翡丽总公司上班的朋友，所以你们懂我意思吧？不许乱传哦。怪不得。行，谢了。小事儿，没想到这冷冰冰的人居然还会说谢谢，还是笑着说的。这下我又欠你个人情了。时间不早了，我送你回学校。那小轩，我就先走了。好的，孔哥哥，今晚咱们聊的事情，我一会儿就去跟我妈妈说。你们俩有什么秘密瞒着我？没，什么都没有。这不是顾校花的车吗？天，什么情况？顾校花的车上居然下来个男的。谢了。等一下，你的东西。其实送你也没事。你不是说这是假的吗？我用真钱买的，从某种角度来讲，确实是真的。不管是真是假，我们俩的交情都没到可以互赠礼物的地步吧？我可是有男朋友的人，随便收别人东西算什么样子？看来他还是很讨厌我啊，那我还是先维持人设吧。好吧，不管你收不收礼物，刚刚假扮男友的费用可是1分不能少哦。放心，少不了你的。1000块钱都催这么紧，我刚刚居然有一瞬间觉得他的表是真的。妈，我去，不是吧？顾校花为什么会给这男的转钱啊？谢谢老板。你们不会还不知道吧？知道什么？顾晨曦拒绝亲自入后，和一个穷屌丝在一起了。这事儿都在校园论坛上置顶了。我的女神啊，为什么要和一个屌丝在一起？怎么感觉不对？应该不会有这么巧合的事情。马老头的课出席的严，咱要迟到就死定了。马教授的课迟到一次直接挂科要命啊！上课铃都响了，你俩别抱怨了，快点的吧。孔刘，这孔刘是我们班刺头，经常逃课。马教授，你给他扣学分吧。到了，进来吧，下不为例。可恶，等会儿一定让你吃瘪。坐这么满，肯定啊，马教授的课没人赶不来，咱去后排的台阶坐着吧。孔刘，这儿。叛徒，重色轻友，啥情况？我没看错吧？居然有人敢坐在顾校花旁边，顾晨曦居然没瞪他，看来传闻是真的。奇怪了，顾晨曦居然没赶他走。谢了，沈美女。你该谢的人可不是我哦。谢了，宝宝，我今天早八。宝宝，我好困啊。
宝宝，你在干嘛呀？你不会还在睡懒觉吧？不允许，快点起来陪我聊天。孔刘，为什么我一发消息，你的手机就会响？我嗅到了一丝不对劲。怎么可能呢？你又不是给我发消息，我只是碰巧闹钟响了，你自己看。耶，就这啊？难道我的预感有错？好险，差点露馅儿，还好我有定闹钟的习惯。马教授，我看这孔刘同学真的一点没把心思放在学习上啊，他甚至连您都没放在眼里，迟到就算了，刚坐下就玩手机。有时间玩手机？那看来是都学会了。你上来把这道题解一下。教授，是我让他拿手机的，问题在我，所以这题理当我替他做。天哪，我看到了什么？顾晨曦居然在帮孔刘解围，难道真的不是谣言吗？他这算是在帮我？他居然会帮我？妈的，什么情况啊？这顾晨曦真的开始维护孔刘了？别误会，我只是还个人情。胡闹！你当教室是玩的地方吗？我没喊你呢，给我坐下。不好意思，马教授，是我的问题，这题我来做。你做不出来的。这题只能我来做。不对，我抄错题了，这是全球含金量最高的数学竞赛的题目，他居然用3种解题思路做出来了。教授，让这家伙滚出去吧，他根本就是在乱写一通。你个走后门才上大学的草包也有资格质疑我？知道什么叫做泰勒公式吗？知道洛必达法则是什么吗？拉格朗日都不懂吧？叽里咕噜说什么呢？拽几个专业性词就以为能唬住我？你就等着马教授把你赶出去吧！天才，天才！你叫孔刘是吧？有没有兴趣和老头我一起做学术？我去，我没做梦吧？马教授早就公开表示不收徒弟了。孔刘什么情况？真这么厉害的吗？跟着他混，再差也是毕业后月入10万以上的存在啊！不，这不可能！孔刘肯定提前抄了答案。马教授，你别被他骗了！闭嘴！你个不学无术的草包，你懂什么？这题本来就是我抄错了，以你们的知识储备量，看不懂很正常。孔刘在这么短的时间能想出3种解题办法，做出这题，天赋恐怖。而你居然还敢污蔑他！什么？这不可能！秦子卓，你一直在扰乱我的课堂秩序，滚出去！苍蝇终于飞走了，老孔真牛逼啊！想好了吗？要不要做我关门弟子？他看我做什么？谢谢马教授好意，我只想当个普通人，暂时没有这种远大目标。什么？他居然马总！好吧，既然你没这想法，我也不强求了。可惜了你这天赋啊！那我现在可以下去了吗？下去吧。身上似乎藏着很多小秘密。顾校花说笑了，我能有什么秘密？你知道吧？小心，别摔跤。哥哥，你的手流了好多血。没事，没事，我们马上就要跑出去了。还能跑吗？上来，我背你。不对劲，10分有12分的不对劲。你们2个人有情况啊？他对我小时候受的伤，为什么这么大的反应？你手上的伤哪来的？父母找到我后，全网封锁了消息，后来也不再让我在公共场合露面。知道这件事的，除了当年的小女孩，应该也没有其他人了。难道顾晨曦？不，应该不会这么巧合。这疤是我小时候在农村爬树掏鸟蛋被树干划伤的，怎么了吗？不对，不会这么巧合。当年的那个小男孩是因为家境优过才和我一样被绑架的。孔刘明显不是有钱人，是我太疑神疑鬼了。没事。他怎么又开始着急了？难不成顾晨曦是发现什么破绽了？小霞，明晚的迎新晚会我不去了，我有其他事。不行，说好的压轴双人合唱，你不来，我一个人控不住场子。幸好，拜拜。今天谢谢2位，真想感谢我们，明晚迎新晚会来看我们的演出。迎新晚会不是很想去，但不太好拒绝啊。行，我尽量到场。那就这么说好了，拜拜。孔刘也回来，话说他唱歌，哎，我怎么又在胡思乱想？我真的越来越看不懂顾晨曦了。
你小子真是走狗屎运了！看你和顾校花聊一节课了，你丫不会和校花擦出点什么爱情的火花吧？好兄弟，你值得好的，但你不值得这么好的，这可是顾晨曦啊！你别真谈上了。你俩别晃了，我要晕了。听说明晚迎新晚会，顾校花要和沈美女一起登台表演。其实我不是很想去，这可由不得你。你俩想干嘛？我俩都想去看顾校花和沈美女唱歌，所以你得陪我们一起去。沈霞可是给我们安排了前排的位置，你不来也太对不起人家的好心了，对吧？是啊是啊，马上就到压轴了。顾校花和沈美女都是咱们班的同学，好歹也得来给同学捧个场啊！我都说来，你们倒是让我自己走啊，我又不会跑掉。孔刘，你他妈真是阴魂不散啊！我怎么走到哪儿都能遇见你？我当是谁呢？这不是被校长抽耳光，被马教授赶出教室的手下败将吗？怎么，上次没给你打服，又欠揍了？你们，如果不是你朋友比情人还死心塌地，我不会相信。顾晨曦平时说话那么冷冰冰的，没想唱起歌来还挺甜。你看老孔这花痴的表情，他还说不喜欢顾校花呢，看这个样子，明明就是爱上了。你说咱们要不要帮老孔一把？怎么帮？欢迎各位新生、学弟、学妹们加入交大。今晚的迎新晚会，顾校花好美，沈小姐好甜，歌也好好听，快看这边！顾校花，看看这儿，这里有你的大粉丝。同学，请问你们有什么事情吗？我室友孔刘是顾校花的大粉丝，他想和你合唱一首歌。你俩干啥呢？别抽风！别害羞了，这可是我和老杜给你争取的机会，千载难逢，抓住这一次啊，老孔！切。顾校花凭什么给你一起合唱啊？就是啊，这家伙就是个屌丝，他不会真的幻想着顾校花能当他对象吧？孔刘，听到了吗？你省省吧！学弟学妹们，好好看看，就是这臭屌丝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舔着脸想和顾校花唱歌，你看人家理你吗？少在这自取其辱，赶紧滚啊！秦子卓，又有你什么事儿？孔刘再怎么样也比你好吧？顾校花都没开口呢，你狗叫什么？安静。你会唱歌吗？会。他真的会唱歌。好，上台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！从那边上来。你还真是不走寻常路啊。666装逼犯，我不服，凭什么他能和校花合唱？一会儿他要是唱的不好，就等着被喷上校园墙吧！骗你的，唱得好我也要喷他。秦少，这不对吧？顾校花可是出了名的高冷，居然会答应在公共场合和男生合唱。我明白了，哼，顾晨曦真的是为了气我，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。脸都不要了。你看顾校花鸟你不？你会唱什么歌？我们小溪是认真问你呢。你看台下观众那嫉妒的眼神，等会儿要是唱的不好，小心被他们骂死。我真的都行，你们选吧。他真的会唱歌。接下来由我和孔刘同学给大家带来一首合唱曲目《小酒窝》。我还在寻找一个依靠和一个拥抱。不对，这小子唱歌怎么这么好听啊？老大，这小子好像真会唱。幸福开始有预兆，缘分让我。你这个小子真的这么会唱？我操，真让这小子装到了！顾校看他的眼神不对吧？我靠，我不活了！这视频发校园墙绝对火！妈的，操！
真的有这么巧的事情吗？如你所愿，我陪你合唱了，你也答应我一件事。啊？等会儿晚会结束，你给我唱首歌。什么歌？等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孔学长，可以加个联系方式，联系朋友吗？学长，你唱歌这么好听，是声乐专业的吧？你欠我一首歌。快看，那不是顾校花吗？天哪，顾校花为什么会来男生宿舍？我去，哪个男人能让顾校花爬到一大早来宿舍楼下等着？哎，顾校花，等人啊！你是孔刘室友对吧？对对对，没想到顾校花你还记得我呢。你能帮我叫孔刘下来吗？我去，什么情况？顾校花一大早主动来男生宿舍找老孔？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，等着。顾大校花，你一大早来找我，不会就是为了让我给你唱歌吧？你昨晚就答应了的。他干嘛这么看着我？你想听什么？虫儿飞。为什么是这首歌？别管，唱就是了。顾晨曦这语气还真是一点都不可爱啊。行吧。黑黑的天空低垂，亮亮的繁星相随。虫儿飞，虫儿飞，你在思念谁？哇，唱得好啊！再来一首。哎，这男生我好像校园墙上看到了，这不是昨天晚上和顾校花合唱的男生吗？你怎么哭了？你看错了啊！我问你一件事。什么事？完蛋，我难道露馅了？不对不对，淡定淡定，这种时候我可不能露怯。要问吗？可是真的会有这么巧合的事吗？你歌很好听，谢谢，再见。啊？他怎么一大早莫名其妙的？女人心海底针啊！伤疤的位置没变，唱歌的方式没变，连那熟悉的感觉也没变。真的会有这么巧合的事情吗？顾晨曦，你冷静点儿。如果他真是当年那个男生，那又能怎么样呢？都已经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他如果记得你，肯定主动来找你啊。而且我现在都已经有男朋友了，虽然是网恋，但是……不对，等一下，为什么我网恋男友的网名和当年那个小男孩的口头语是一样的？讨厌的男同学，小时候的救命恩人，网恋对象，这三个词根本没办法关联到一起去啊！老天爷，来个人救救我吧！姐，你今天怎么这么早回来了？又在这打游戏，作业写完了吗？在学校就写完了。今天双休，我打一会儿游戏怎么啦？心情不好，正好拿老妹当出气筒。写完了也不许玩。姐，我好不容易捡到孔哥哥的号。糟了，说漏嘴了，我可是答应过孔哥哥保密的。你说这是谁的号？姐，这不是孔刘哥哥的号，是我在网上租。完了，一着急又说错话了。原来是这样，原来我的猜测都是对的，原来真的是同一个人。姐，妈妈已经答应让孔哥哥当我家教了，他平时不带我打游戏的时候也会认真教我题目。我最近成绩有进步，你别赶孔哥哥走好不好？放心吧，我好不容易才找到他，怎么舍得赶他走呢？我的好妹妹，姐姐爱死你了。姐，你去哪儿？回学校。不是刚回来吗？又回去干嘛？不行，
得赶紧告诉孔哥哥。宝宝，到底为什么不和我见面？之前不是说了吗？我现实就是一个普通人，你不会喜欢我这种人的。我们见面吧，普通也好，不普通也罢，我只想见你。他为什么就是不愿意和我见面呢？不行，宝宝，你真的再给我点时间吧，等我攒点钱再约你。你也不希望和一个没钱打车、没钱请客吃饭的男生出门约会吧？谁要他请客了？我有钱啊！他为什么会因为钱的事情不愿意见我呢？对哦，他小时候和我一起被绑架，按理来说家里条件应该也不会太差吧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其实早就认出我来了？我知道了，他这些年肯定是家里发生了变故，家道中落才变成普通人的。小希，你一个人嘀嘀咕咕说什么呢？小霞，你来的正好。我问你，如果一个男生喜欢一个女生，但他和那个女生家庭条件又相差的太多，那个男生是不是就会一直拖着不表白？肯定的呀，那男生觉得自己配不上那个女孩，不想耽误人家，肯定就不表白了呀。对呀，肯定是这样。所以他一开始是想和我相认的，但是后来发现我们之间差距太大，他觉得自己配不上我，所以就没有选择相认。而且他还故意做出一些让我会讨厌他的事情，让我记恨上他，这样就可以防止我爱上他了。不对，那他为什么又要和我网恋呢？我知道了，我恨他之后，他又发现自己还是喜欢我的，所以他就借着游戏的方式接近我，和我网恋，用这种方式偷偷的关心我，保护我，肯定是这样。我懂了，原来他给我妹妹当家教也是为了接近我，还能靠家教的方式努力赚钱，早点攒够钱就能公开身份和我在一起。也没发烧啊，怎么开始胡言乱语了？我之前居然没发现，他居然这么努力。原来他这么努力都是为了我。之前我居然错怪他是个贪财好色，是小人。我不管你是谁，赶紧从小希身上下来，他平时可不会有这种表情。你别管我了。既然你不愿意主动坦白，那我也不介意慢慢攻略你，就让一切交给时间吧。好的，老公，那我听你的，我乖不乖？孔刘，你是我的，也只能是我的。小希，你刚回宿舍又要出去啊？我要去找孔刘。什么鬼？自我攻略上了？这还是我认识的那个不近男色的顾晨曦吗？老公，这称呼不对吧？他今天是怎么了？突然吵着要见面，又突然答应再等等。不过他愿意等着，那就再拖一下吧。最近他没怎么对我提起变态这个词了。感觉关系再回暖一点，就能坦白了。宝宝，你最乖了。孔刘哥，我姐平时在外人面前其实挺内向社恐的，但是今天你小心点，因为今天我姐好像有点疯了，你今天最好躲着她。学长，你边上的空位有人坐吗？没人是没人，但是你坐在这儿，我会有点不自在。其实我昨天晚上迎新晚会。学妹，谢谢你的好意，但是其实我……你难道不知道他是我的人吗？顾晨曦，他不是一大早就离校了吗？怎么会出现在这儿？撬墙角撬到我这儿了，对不起，顾学姐，我不知道。行了，不用解释了，你走吧。你别误会，你上次假扮我男朋友帮我解围，这次我也假扮女朋友帮你解围，咱俩算扯平。那我可谢谢你了。真要谢我，今晚陪我吃饭吧。啊？他反应这么大，是担心付不起饭钱吧？还好我早就想到这点了。饭钱我出，你陪我吃就行了。你出钱请我陪你吃饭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刚刚帮你解围了呀。那为什么要你出钱？不应该是我请你吗？哎呀，哪有那么多为什么？你吃不吃？吃。现在才下午2点，要不你先去逛逛？我下午没什么事儿，正好和你一起在图书馆看书吧。你看你的，我看我的，互不打扰。什么鬼？学校图书馆还有这种书吗？我怎么感觉他像是在暗示我什么？而且他今天对我的态度不太对劲啊！眼睛、鼻子、嘴巴，真的和小时候一样。顾晨曦，你怎么这么笨？当了1年同班同学，现在才发现。你干嘛一直盯着我？我脸上有东西吗？我打扰到你了吗？好像有点。我好好看书。他今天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偷拍我？我没有。是吗？
我不信。笨蛋，你再主动靠近我一点啊！你没拍我，刚刚躲什么？我，手机拿给我看看。不对啊，总感觉他像是在故意调戏我。没，我刚刚真没拍你。你什么你？不会说话啦？小结巴，逗他一下脸红成这样，我要是现在亲他一口，他不得直接成哑巴了？不过他害羞的样子还是挺可爱的。小轩不是说他姐内向社恐吗？他管这叫内向社恐，这不对吧？看来小轩说的没错，他姐今天好像确实有点疯了。逗你玩呢，瞧给你紧张的。我去上个厕所，你等我一下。宝宝，我遇见了一个世纪难题。什么难题？不知道吃什么，平时你都吃什么呀？我一般就在食堂对付2口。他为了早点见我，平时都这么节俭吗？今晚我要带他吃点好的，补补。你平时有什么特别爱吃的吗？火锅、烤肉？非要选的话，中餐吧。谢谢宝宝，我知道吃什么了，我要去吃饭了，爱你。我也要去陪别人吃饭了。什么人？男的女的？一个特别的朋友。我就知道，他早就认出我了。下车啊，我们到了。咱们今晚在这儿吃？就在这儿吃，怎么了吗？和平官邸，这不是我家的产业吗？吃个饭直接吃回家了，万一一会儿进去被服务员发现身份了怎么办？这地方吃饭不便宜吧？要不咱还是换个便宜点的地方吃吧。这个笨蛋居然还在为我省钱，他真的太爱我了。快点啦！说了我请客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我都给你解开安全带了，怎么还要我抱你下车？不对，顾晨曦今天真的很不对劲，他好会撩，我要把持不住了。别磨叽，快下车。可千万别在顾晨曦面前被人认出来啊！要是让顾晨曦知道我还隐瞒了这层身份，他肯定更讨厌我了。没有预约没位置了吗？没有预约的话，很抱歉，小姐，我们这边是需要提前1周预约的。那还真是遗憾呢，我们换一家吃吧。不用，就这家。叫你们经理出来一下。您2位等一下，我这就去喊经理。不用麻烦了，咱们还是换。什么风把少爷吹到这儿来了？还好我刚刚在监控室就看到他了。你好，少爷。嘘。鄙人就是和平官邸的大堂经理，请问2位是遇到什么困难了吗？我们想在这里吃饭，但没有提前预约，可以吗？我不介意多付点服务费。少爷果然是在隐藏身份追女生，还好刚才没乱讲话，不然工作不保啊。如果实在为难的话，有，2位请跟我来。2位里面请，这是本店最顶级的 VIP 包间，平时不对外开放，只接待贵宾。这桌子也太大了吧，我们2个人吃饭用不上吧？没事儿，那边还有个小桌。你怎么发现的？我眼神好，嘿嘿。想吃什么随便点，我请客，不用客气。这种饭店我还没来过呢，要不还是你来点吧。你在笑什么？你瞧不起我朋友吗？好尴尬，好丢人，差点就喊错，把男朋友3个字说出来了。社恐了。不是，小姐你多虑了，我绝对没有嘲笑你朋友，我只是想到我老婆快生了，开心。这可是孔少，我敢嘲笑他，我不是嫌命长吗？王经理，要不你帮我们点几个招牌吧。少爷这是在点我呢，我今晚一定要好好表现。那我给2位推荐。别推荐了，看着来吧。好嘞，好嘞。招牌菜都要等很久，可不能让少爷等着急了，得想个办法。楼下那个叫什么陈俊杰的客人，他们包间的菜都是店里的招牌菜，先别上了，都上到这儿来。可是经理，那边你找借口拖一下。
这是甜言蜜藕，寓意爱情甜甜蜜蜜。这是鸳鸯洗水烤乳鸽，寓意爱情长长久久。停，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？菜单上不是有名字吗？为什么在这里瞎报？不好意思，二位，本来想给二位定制私人定制的菜品名，菜上齐就可以下去了。王经理，下次别乱改菜名了，不好听。好的，不会了。不对吧？今天这些菜怎么上的这么快？我怎么感觉这个经理好像有点怕你？哪有，你想多了。吃饭，我都饿了。奇怪，我怎么感觉今天的菜更好吃了？我知道了，肯定是因为和我家宝宝一起吃饭，心情愉悦，饭菜都变香了。我脸上有东西吗？没有，你快吃吧。怪，太奇怪了，我真应该听小轩的话，今天离他远点儿。谢谢，大笨蛋明明对我这么好，平时还装得那么无所谓的样子，还真是为难他了。不用谢，他自己不会卷吗？算了，我自己再卷一个。宝宝给我卷的饼真好吃，更爱他了。算了，我再搞一个。哎呀，你别光顾着我啊，你自己也吃。不是你，我。这是本店为二位赠送的精品特色菜：天山雪莲炖乳鸽、金汤牡丹银鳕鱼。你们家还挺会做生意，觉得我们家不错，可以常来。这2道菜可都是少爷爱吃的。那你帮我办张。都他妈别拦我，我倒是要看看是什么大人物敢截胡本少爷的菜。好，全都是我点的菜。我说我怎么等了这么久呢？合着你全部给端到别人包间来了。我就说今天的菜怎么上的这么快？原来是王经理自作主张把别点的菜送到我这儿来，端的还正好是陈俊杰他们桌的菜。十分抱歉，这位先生，如果您在本店用餐体验不满意，请随我出去私聊。我不走，我要你现在在这儿就给我个交代。陈俊杰，你要闹出去闹，别在这里吵我们吃饭。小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空聊，他怎么也在？小西，我约你吃饭你没空，结果你转头赴了这小子的约。我和谁吃饭是我的自由，你是不是管得太宽了？先生，如果您对今晚的上菜有疑问，可以跟我去后厨。你闭嘴，没你讲话的份儿。这家餐厅可是孔家的，很难约。既然是你约的小西来吃饭，那你肯定有这家餐厅的预约信息吧？我家宝宝真聪明，但同样的招数用2次，应该骗不过陈俊杰吧？你不是都知道了吗？我是孔少，这是孔家产业，我回家吃个饭还需要预约？什么？少爷居然在外人面前自曝身份了？你以为你用这招还能骗到我吗？我那天晚上就去查了，孔家人都出去旅游了，孔家大少爷根本不在国内。爸妈为了保护我的身份，还真是煞费苦心啊！怎么拿不出预约信息？果然被揭穿了。但是有我在，谁也别想欺负我家宝宝。是我请他吃饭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好啊，我还真是没想到呢，小西，他到底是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你为什么一直护着这个只会吃软饭的穷屌丝？够了！陈俊杰，你给我闭嘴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骂我男人？别激动，我来吧。我果然没看错人，我家宝宝不管面对什么情况，永远会主动挡在我前面。你要是对这家店不满意，就去找负责人，而不是在这里对我们无能狂怒。我们只是付钱来吃饭的顾客，没有权利和义务帮你解决问题。听明白了吗？臭屌丝，有你什么事儿？轮得到你讲话吗？吃软饭还硬气上了！松手！臭屌丝，你还敢还手？你不是要打我吗？怎么自己先倒下了？保安呢？抓住地上这小子，把他带出去！空聊，你给我等着！得罪了我们陈家，你等死吧！实在抱歉，打扰到二位吃饭了，我去处理一下。希望你能处理好。好的。耍这种小聪明，迟早会把饭店的口碑砸了。你没事吧？没事啊，他都没碰到我。没事就好。他这个样子好可爱。咱们继续吃饭。怎么了？你是不是会武术？为什么这么问？小时候遭遇那场绑架，母亲就给我找了个师傅教了点防身的功夫。这些年一直有练基本功，但我平时也没什么机会用。就是感觉你3招撂倒陈俊杰的样子很帅。
也没有很厉害了，主要是陈俊杰太弱，细胳膊细腿还来挑衅我。别聊陈俊杰了，话说我今晚去你家吧。不行，我家今晚有人，我妹妹在家。啊？我去你家当家教，你妹肯定要在家呀。去我家给我妹上课啊？我还以为啥？不是你妈妈喊我去的吗？没事，快吃，一会儿菜凉了不好吃了。顾晨星今天真的好奇怪。吃饱了吗？结账。多少钱？刚才的事情实在抱歉，这顿饭已经为您2位免单了。另外呢，我这边再送您一张店内的会员，里面有50万消费额度，没有设限，欢迎您随时来用。你是说不仅要给我免单，还要送我一张50万的消费卡？2位是我们店的贵客，这点薄礼不算什么，一定要收下。这家店都是少爷的，区一张卡又算什么？那好吧。事情处理好了，处理好了。走吧，回我家。这美女主动请少爷吃饭就算了，怎么还主动约她回自己家？少爷不愧是少爷，装穷都能拿下这种级别的美女，太牛了。这个给你。给我干嘛？给你花呀，有这卡，到时候你想吃什么就自己来吃，但是不许带女生去。还是你自己留着吧。本小姐让你拿着就拿着，哪那么多话？可是我真的……闭嘴！本小姐送的东西还没人敢不收的，再敢多嘴，揍你哦！她怎么这么可爱？长这么大第一次收礼，收的还是自家店里的代金卡。这个笨蛋，明明就很开心，刚刚还嘴硬说不要。好了，去给我妹妹上课吧。上完课，我把你送回去。小轩，今天学的东西都记住了吗？孔哥哥教的真好。行，那今天就上到这里了。孔哥哥，你先坐。还有什么事吗？哥，我姐今天没有对你做什么吧？不行，我家今晚有人，我妹妹在家。她今天倒也没对我做什么，就是感觉怪怪的。怪怪的？难道姐姐没有因为孔刘哥带我打游戏的事情迁怒他吗？小轩，我很想知道你姐到底是个怎么样的人啊？我姐平时在外面对不熟的人总板着个脸，你肯定觉得她很高冷，对吧？难道不是吗？才不是，她其实是个超级大社恐啦。哈，她社恐？我可是一点没看出她哪里社恐啊。真的啊，我会骗你吗？而且我跟你说，她之所以总板着脸，还不愿意和别人过多接触，是因为小时候……结束了吗？门禁时间快到了，该回学校了。你俩这是在干嘛？我在谢谢孔哥哥呢，他教我做题目教的超细心。不愧是我家宝宝，真棒。小轩，我明天再来教你。孔哥哥，明天见。来。我去，真有男的从顾校花车上下来！天啊，传闻都是真的。生理期来了，看来得去趟超市了。他还跑挺快。
小姑娘，我也是打工的，我没权利给你赊账啊。我手机放车上忘记拿了，也没带现金。我们马上要打烊了，要不你明天来？这东西我着急用。才不是，他其实是个超级大社恐啦。这钱我给他付。小西，之前的事情我既往不咎，你答应我别再跟孔刘那个废物有交集了，我就把钱借你，怎么样？我不要了，谢谢。妈的，顾晨曦，我哪点不如那个臭屌丝？你为什么选他都不选我？他的东西我帮他付。你不是回宿舍了吗？都进宿舍了，室友非要我帮他们买水。不过也幸好我来了。还敢骚扰顾晨曦，是我没给你打舒服，还是你真的有受虐取向？操！为什么每次都是你？你是鬼吗？总阴魂不散。我他妈要弄死！啊！操！看什么看？滚！喂，帮我绑个人。对，明天晚上。我以为你弄倒他之后会在他屁股上再补一脚呢，没想到你直接拉着我就跑。我都没想到这点，你咋比我更坏？我哪里坏？这叫以恶制恶，对待那种人不能心善。对。喝水吗？不喝。哦，差点忘了，你来。臭流氓，大笨蛋！哎，别！高冷像花，粘人女友，社恐姐姐，到底哪个才是真实的你啊？儿子们，看看我给你们带了什么！谢谢义父。爽！报告宝宝，明天周末晚上我要和我室友出去玩。老孔，你脸怎么这么红？这也没发烧啊！一边去！宝宝，你怎么知道我生理期到了？糟了，露馅了！我现在怀疑你该不会就是我身边的人吧？不会吧？顾晨曦第六感这么准的吗？这都能让他猜到，他该不会是在炸我吧？不行不行，稳住心态，继续装傻。知道你是猜的啦，笨蛋，逗你玩的。笨蛋，连找借口都找得这么笨，不过还挺可爱的。哼，哎呀，大笨蛋，你到底还有多久才能跟我坦白啦？你中邪啦！哎呀，小霞，你别管我了。这就是恋爱脑吗？太恐怖了。孔哥，今天怎么是你自己来的？我姐呢？你姐和她闺蜜今晚出去玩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哦，对了，孔刘哥，我其实一直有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我姐之前为什么讨厌你？我大一迎新晚会，着急给室友送纸，走错厕所，然后就撞见了你姐。孔刘，小西有危险，快来百乐门888报警！你说什么？臭婊子，还敢去通风报信！操！怎么了，孔哥哥？没事，哥哥要去处理点私事，你在家乖乖自习。好，那孔哥你快去吧。管家，立刻带人来百乐门888。对，越快越好。师傅，去百乐门，速度！竞赛这么多年，你是第一个花钱请我开快车的，小子，坐好了！贱婊子，电话打给谁不好，打给孔刘，真以为他个臭屌丝能救得了你们俩吗？来啊！
你有种打死我，你也得坐牢！坐牢？我今天就是弄死你，明天也能安然无恙的去上学。秦子卓，你个人渣，不许碰小霞！哼，别急啊，收拾完这个给孔刘通风报信的贱婊子，我也该收拾收拾你。你心心念念的孔刘呢？他怎么没来救你？他就是个废物软蛋，他敢来吗？他这种人和你出门约一次会都得吃半个月馒头咸菜才能攒够钱吧？你到底是瞎了哪只眼看得上他？闭嘴！孔刘再怎样都比你这种品行败坏、冲动易怒、仗着几个臭钱就目中无人、肆意践踏女孩性命的人渣强上百倍！闭嘴！你这贱女人，敢拿我和那种垃圾做对比？他是个什么东西？操！秦子卓，你敢动他一个试试？妈的，没想到你这废物还真敢来啊！行啊，小子，今天新仇旧恨一起算，老子弄死你！他又救了我，和10年前一样，他又救了我。孔刘，你别过！你没事吧？我刚刚好害怕。没事，别怕，有我在。小霞，你先带西西出去。你不跟我们一起走吗？我和秦子柔好好算算新仇旧账。我保护小溪，你也快点出。小溪，走！我不要和你分开！孔刘，让你爱管闲事，我他妈今天就杀了你！孔刘，你他妈完了！你杀了我3个人，等着坐牢吧！反正我都杀了3个，多你一个也不多。你别过来！老子是中海秦家的独子，你要是敢碰老子一根汗毛，你就死定了！现在知道杀人犯法了。你逼迫女生跳楼的时候，绑架顾纯熙的时候，拿酒瓶砸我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杀人犯法呢？回答我！孔刘，你这疯子，你知道我爹是谁吗？你爹就算是天王老子，在中海也得听我孔家的。孔家，你是？少爷，是我来的太慢了，我该死啊！明天醒来，我不想再看到中海有秦家。好的，少爷。快送少爷去医院！少爷，事情已经处理好了。行。呀，你醒啦！你昨天晚上昏过去，可把我吓死了。疼不疼？难不难受？哎呀，一点都不疼啦。好了，不许哭。滚啊！谁哭了？我才没哭呢。你笑什么？看着你没事，我好开心。不对劲，总感觉哪里不对劲。难不成昨晚管家已经把我的身份全告诉顾晨曦了？昨天是谁送我来医院的？一个和善的老爷爷。他没和你说什么吗？我本来还想感谢他一下的，但是他直接走了，我就和他打了个照面。看来管家知道他会照顾我，把我送到医院就离开了。看来我的身份暂时还没暴露。我给你煲了鸡汤哦，你可别误会哦，我只是单纯感谢你才给你煲了汤。你确定这是鸡汤？我跟你说，你可有福了，这可是本小姐亲手熬的鸡汤，快尝尝好不好喝。看来大小姐你平时很少下厨啊。这可是人家第一次做，你要好好珍惜哦。你倒是把话说完整啊，好可爱。算了，看在这张脸的份上，尝一口吧。怎么样，好喝吗？好喝。呀，医生，他怎么样了？别担心，病人已经脱离了生命危险，但我就是有点好奇，他为什么会食物中毒？你这鸡汤里为什么要加蘑菇？小鸡炖蘑菇啊，网上不是说大补吗？但你这是毒蘑菇啊！先静养吧，醒了通知我。
医生，还有什么事吗？这个没收。怪不得刚才做梦变成了瘸子，原来是腿被他压得失去了知觉。好可爱，糯叽叽的，像糯米团子，好想咬一口。不行不行，我在想什么呢？不过他真的好可爱。你终于醒了，吓死我了！我刚刚怎么了？呀，你居然这么快就醒了！你喝了8种毒蘑菇熬的鸡汤，没死，真的是祖上积德了。什么鬼？8种毒蘑菇？我说，我刚刚怎么梦里见着我太奶了，他还非要拉着我走，幸好我没跟他走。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信吗？我信你个鬼呀！我就知道他舍不得打我。还笑？秦子若的3个打手都没伤到我，你差点把我毒死。嘿嘿，对不起嘛，我真的知道错啦。错哪儿了？哪儿都错了。我明天不给你炖鸡汤了。长这么漂亮，根本恨不起来。算了，原谅她吧。算了。好耶！我明天给你炖鸽子汤。不行，不爱喝鸽子汤吗？那排骨汤呢？要不我给你炒俩菜也行啊。答应我，永远别进厨房了，好吗？你们别服了，我都已经出院了，好得很，能自己走。快闭嘴吧，这可是爸爸们对你的爱。那是，仅此一次，错过不再有。2个逆子。老孔，快看，居然有女生捧着花在男生宿舍楼下等着。不对，我怎么看着那人像是顾晨曦呢？不对劲，顾晨曦又想做什么？顾校花，看这边。孔刘，别跑！出院为什么不跟我说？最近太麻烦你了，出院就不能再麻烦你了，对吧？胡说，我看你分明就是嫌我烦。没有。喏，恭喜出院，送你的。可恶，我怎么突然吃了一嘴狗粮？他俩分开埋，一个埋南极，一个埋火星。这可是我暗恋了1整年的高冷女神啊！不，我的女神啊！居然跟一个看着比我还普通的男生在一起了，杀孔刘，夺校花！这是你写的？当然不是，这是我妹妹写的，我才没这么幼稚呢。花也是她让我送的，我才不会给你送花呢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还得是小轩啊，太懂我了。你替我好好谢谢他。凭什么谢他？不是他送的吗？我肯定谢他呀。我的意思是，这花是我给你送来的，你凭什么只谢他？不应该先谢谢我吗？这贺卡是我用心写的，花也是我挑的。他要是不感谢我一下，本小姐可就真要生气了。哦，那也谢谢顾大美女帮忙送花，我到时候给你个5星好评哦。你混蛋！早知道就嘴硬了，说是妹妹送的，没想到这笨蛋还真信了。喏，配送费。看不上啊？那我自己吃了。送给本小姐的礼物怎么可以收回？宝宝送我的棒棒糖，好耶！你怎么了？发生什么好事了？这该不会是孔刘送你的吧？你怎么这么聪明？大小姐，你是不是中邪了？孔刘送你个棒棒糖，你都能开心成这样？这可不是普通的棒棒糖，咋？这是王维诗里的棒棒糖。我现在非常怀疑孔刘是不是给你下了什么超级无敌恋爱脑的。小霞，你真的觉得我现在很像恋爱脑吗？何止是像，你就是好吧？而且什么？说啊！你既然喜欢他，为什么不和他直接表白？表白？不行不行，我能感觉到他现在和我在一起的时候还是很有压力。再等等吧。我现在这样呢？对，熟悉的高冷校花感觉又回来了。那就好，我可得隐藏的好一点，不能让他发现我喜欢他，不能给他带来压力。等他完全准备好了，我再跟他表白吧。疯了，全都疯了！我真不会泡妞，你俩别缠着我了。老孔，你现在可是咱们男生宿舍公认的恋爱祖师爷，求你就教我几招。是啊，我也想要甜甜的恋爱。滚蛋！顾晨曦根本不喜欢我。胡说！顾晨曦要是不喜欢你，为什么要给你煲鸡汤？别给我提鸡汤。那顾晨曦要是不喜欢，今天干嘛要给你送花？我救他一命，他送我一束花，很合理吧？老孔，你就别骗自己了。是啊，顾晨曦看你的眼神，明明就是喜欢你。送给本小姐的礼物，怎么可以收回？我懒得和你们扯，我去食堂吃饭了。你今天怎么突然想来1食堂吃饭了？一直听说学校食堂饭很难吃，我就是好奇有多难吃。得了吧，你可不是那种喜欢找罪受的人。孔刘不在，看来你今天的计划要泡汤喽。嘘，不许胡说，我可没有要偶遇他的计划。你看，你自己都承认了。闭嘴，吃你的饭。他平时都吃这种东西吗？心疼我家宝宝。算了，吃不下了，走了。哎，别走啊，孔刘，你存心拿我取乐呢？真没骗你，我刚看到了。孔刘这儿呢。这也太巧了吧，吃个饭都能碰上，要不还是不过去了。孔刘，你给我站住！你跑
吵什么呀？我看这周围都没位置了，准备换个地方吃呢。这不是位置吗？坐。喏，这是刚刚买多了的，喝不完才给你的，可别多想。死傲娇，明明是特地为他买的一杯。你笑什么？难不成柠檬茶里下毒了？没事没事，要是因为我让孔刘发现小溪喜欢他，小溪会掐死我的。小霞，你要是不想吃了的话，可以先走哦。我要在这把饭吃完了再走。这死恋爱脑没救了。不好吃就别吃了，学校食堂红烧肉太油了，青椒炒肉味道会好点。嘿嘿，等着挨骂吧。小溪可从来不吃别人碗里的食物。那多不好意思啊，我尝尝。什么？小溪被人夺舍了吗？居然真的吃了孔刘盘子里的食物。宝宝真好，明明自己都没什么钱，吃食堂里最便宜的菜，还把吃的分给我，更爱他了。我吃不下了，你们吃吧，我回宿舍睡觉了。顾晨曦怎么从刚刚开始就一直盯着我看，感觉不妙啊。我宝宝身上的衣服都这么旧了，上次百乐门打架，他衣服好像还被划破了。要不一会儿吃完饭带他出去买几件衣服。一会儿吃完饭有没有事儿？没什么事儿，怎么了？一会儿带你去个地方。你说的这个地方，它正经吗？快吃你的饭吧。你说的神秘地方就是来买衣服啊？这一件衣服都穿多久了？我也不缺衣服，而且我也不在乎。对。他该不会是要亲我吧？不应该吧？这太突然了。闭嘴，本小姐要送你衣服，你收着就行了。不行，我心跳怎么这么快？快点过来！服务员，把你们店里当季新款服装全部拿出来，让他试试，我买单。好的，好的。我家宝宝身材真是完美，买衣服都不挑版型。你觉得我穿哪套好看？我选不出来，感觉都挺好看的，所以我全给你买了。啊！这是您二位买的衣服。不对劲，你不对劲，你不是讨厌我吗？怎么突然对我这么好，给我买这么多衣服？你是不是？不是，我没有，我绝对不行。什么？你想说什么？你是不是觉得我穿得很穷酸？他说什么了？完蛋，没听清楚。对。原来你也觉得我很穷酸啊？不是，我刚刚没听清，我刚刚居然肯定了孔刘的话，完了，他肯定更自卑了。这样的话，他不就更不愿意和我坦白身份了吗？连顾晨曦都这么认可我，看来我这普通人的伪装很成功嘛。其实，我觉得男人穷点没事儿，但是又穷又丑。你的意思是我又穷又丑？不，我的意思是丑和穷也不要紧，人最重要的是有才华，是金子总能发光的。所以你觉得我又穷又丑还没才华？看来我平时低调的形象已经根深蒂固了，好喜欢这种被当作普通人的感觉。不是啊，我没有这么觉得。完蛋了，越描越黑，他会不会被我打击的患上抑郁症？不行，绝对不行，我可不能失去男朋友。你给我听好了，你在我心里就是最好的，一点也不差，最优秀、最帅、最有钱。他在夸我吗？哪有冷着脸夸别人优秀的？但是感觉他的嘴好软，好想亲上去。他到底有没有听我说话？他闭着眼睛干嘛？他不会要亲我吧？在这儿，这可是别人店里，而且他都还没和我正式告白呢。这是为您二位准备的积分卡。谢谢。你笑什么？你先说，你笑什么呢？我在笑。小溪。对不起，我们不是很熟，在街上碰面不需要打招呼。小溪，上次的事情是我气昏头了，影响你吃饭的心情，对不起。哦，然后呢？没有其他事的话，我要继续带我男朋友买衣服了。什么？孔刘不是被你拉来拎包的吗？当然不是，我是来给我男朋友买衣服的。不可能，
你真的给这个软饭男买衣服了？他凭什么？凭我喜欢他。他根本不是什么大少爷，也不是有钱人。别再用这种虚假的借口骗我了，你们根本不是情侣。谁说我们不是情侣的？我们一直都是。奇怪，这次孔友怎么装得这么自然？对，也不怕告诉你，之前我们确实是假情侣，为的就是赶走你这烦人的家伙。但是现在我们已经是真情侣了。奇怪，他这么信誓旦旦，难不成是真的发现了我的身份？好，很好。顾晨曦，你当真不知道得罪我们陈家的后果吗？你陈家有什么手段，尽管使出来，我等着。走吧，亲爱的。好的，老公。孔刘、顾晨曦，等着吧，你们一个都逃不掉。你刚刚演技不赖哦。其实你也不赖。不行，我好像已经等不及了。要不我现在就和他表白吧。如果是我一个女孩子主动追他，他会不会不好意思拒绝，就答应了呢？感觉顾晨曦已经没那么讨厌我了，要不我跟他坦白身份吧，他应该不会拒绝我吧？但是如果他拒绝我，是不是朋友都没得当了？我有话跟你说，你先说。那我先说。其实，我想说，你继续说。其实我……这家伙早不打晚不打，偏偏这个时候一直给咱俩打电话干嘛？孔刘哥，你现在和我姐在一起吗？对，你姐在我旁边呢，怎么了？快，你们快回来！孔哥姐，你俩回的可真慢，爸妈都走了。顾晨轩说发生大事了，着急忙活把我们叫回来。大事呢？回家看你吃薯片吗？这个死妮子，没你那通电话，你姐的爱情就成功了。孔哥，你看我姐，快来帮我！我差点就表白了，这波我站你姐。姐，你先放手，我真的有急事才喊你们回来的。哼，说吧，你最好能编出一个好的理由，不然的话，继续揍你。暴力狂！哼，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看看这个是什么？这不是你一直想去的那个游乐园吗？我这次可是考了年级前10，这是爸妈奖励我的游乐园门票。我成绩提升，孔哥功不可没，所以我让爸妈给孔哥也买了一张。我想孔哥都陪我去了，姐姐怎么能不陪我去呢？所以我又要了一张，这样你们2个人都能陪我去。本来想着把好消息告诉你们呢，结果姐姐你上来就揪我耳朵骂我，我太伤心了。我决定不带你去了，只跟孔哥一起去。在游乐园里和孔刘告白，似乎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妹妹，姐姐错了，我以后一定改我的脾气。孔哥，你和我姐的幸福，我只能帮到这儿了，接下来就靠你们自己来。好吧，原谅你了。下周末我们3个一起去游乐园。老孔这是怎么了？看他这个样子，严重怀疑是网恋分手了。老孔，网恋而已，没啥大不了的，你别难过啊。是啊，你可千万别想不开啊。你俩说啥呢？兄弟我就要网恋奔现，真正的脱单了。你真要去网恋奔现啊？对，奔现，不只是奔现，我的计划是游乐园告白，你们快帮我出主意。游乐园好多人，感觉会很社死。这你就不懂了吧？人多才浪漫啊，要的就是人多。我还是第一次和女生表白呢，你们说我应该送什么东西给对方？鲜花、戒指。你们这2个建议都可以采纳。
你这是要去哪里？去请教一下该送什么花。哈？你去找谁请教这种问题？当然是去找我要表白的那个女生问。找要表白的人问对方喜欢什么花？老孔这脑回路，我怎么理解不了呢？什么？就今天白天差点就要和孔刘表白了。天哪！虽然说女追男隔层纱，但你这表白的也太草率了吧！就是说啊，还好我妹妹打了电话来，让我冷静了点，而且她似乎给我安排了应该更不错的表白方式。什么方式？过来。游乐园告白？对啊，这是我妹想的游乐园告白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妹妹想的可比你浪漫多了。表白的地点是有了，但是吧，小希，你有没有想过要送什么东西给孔刘？对啊，我该送什么给孔刘？送花呀，手捧花。可是，一般不都是男生给女生送花吗？男生也喜欢花吗？小希，真的，我感觉你恋爱之后脑子就跟被僵尸吃掉了一样。男生只是收不到花，不代表男生就不喜欢花。再说了，你这么漂亮一个大美女送的花，哪个男人会不喜欢？好像有点道理。你要干嘛？我问问他喜欢什么花。我亲爱的小希啊，哪有人送花之前还提前问一下对方喜欢什么花的？顾学姐在吗？楼下有个男生找你哦。孔刘，这个点来找你干嘛？怎么办？我要不要收拾一下，化个妆出门？等你化完妆都要门禁了，而且你这张脸根本就不用化妆，好吧？快点下去。我可以的。高冷校花变成憨憨恋爱脑，爱情真可怕。直接问他喜欢什么颜色的花，目的是不是太明显了？直接问他喜欢什么花，会不会目的性太强了？问你个问题，你先说。还是你先说吧。女孩子一般都喜欢收到什么颜色的花啊？我不知道啊，反正别人送给我的花我都不喜欢。啊？没有明确颜色吗？非要说的话，5颜6色吧，颜色越多越好，因为我有选择恐惧症。5颜6色的花是什么花？烟花。对啊，烟花。说到花，其实我也很好奇。好奇什么？你们男生一般收到花会开心吗？不懂，我长这么大还没收到过花呢。不过我们男生不需要花，因为死翘翘了，坟头上会长出来。你怎么这么幽默？小霞果然在骗我，看来男孩子根本就不喜欢花，好烦！表白到底送什么给孔刘好啊？时间不早了，我送你回女生宿舍吧。那个，等一下下。今晚月色真美。对，很美。今晚月色真美，风也温柔。很美，但有点冷，你早点回去睡觉吧。好，晚安。我发誓，我下次绝对不用这么隐晦的方式表白了。什么？孔刘对你说了今晚月色真美，只回了一句有点冷。对啊，这句话怎么了嘛？你干嘛那么激动？今晚月色很美是表白的意思啊，这句话代表的含义是我爱你。啊，那风也温柔是什么意思啊？当然是我也爱你的意思了。啊，我居然错过了这么浪漫的告白。陈家这次的撤资对咱家公司的影响，打击是必然的，而且可能会伤到咱们公司的元气。要不我让西西去和陈家那小子道个歉，送点。道歉不需要，我更不会让西西去道歉。这么多年的合作伙伴，陈家居然因为这么点情爱的小事情就违约，也算是让我看清楚了陈家的嘴脸。好了，现如今生气也没用，消消气儿，咱们想想办法度过困难期吧。这事儿，不能和2个女儿讲。孔哥今天是怎么回事？这么晚还没来？要不你给他打个电话？久等了。哇哦，孔哥，你今天怎么打扮的这么帅？姐，你和孔哥是情侣装啊？闭嘴！孔哥，
姐，他凶死了，就知道欺负我。就你会装，小绿茶！我才不是绿茶呢，我可是孔哥哥的好妹妹。好了，我们快走吧，排队都要排好久呢。没事啊，我借到了一张这个游乐园的超级会员卡，可以免排队入场，还能从 VIP 通道排各种娱乐项目。哇哦，孔哥你是超人吗？怎么什么东西都有？这整个游乐园都是我们家的产业，我当然有这里的 VIP 卡。宝宝对我真好，知道我不想排队，还给我弄来了 VIP 卡，我更爱他了。那么我们出发吧。好，好耶！小轩这家伙怎么回事？一转眼人就跑没影了，电话也不接，这么大个人不会跑丢吧？他给你发消息了没？小轩没事，你放心吧。这死妮子就故意不回我消息呗。他和你说什么了？这是我们两个人之间的小秘密。好啊，你现在居然和我妹合起伙来欺负我！好啦，小轩不来，那就我们两个一起去坐摩天轮吧。上一次坐摩天轮好像还是小时候的事情了。是啊，我记得小时候去游乐园也是一个人坐摩天轮。我还有妹妹陪我坐呢，你居然是一个人。但从今以后，我不是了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没事儿，别怕，只是马上放烟花了。奇怪，你怎么一点都不害怕？好像早就知道咱们的摩天轮会到最高点停下一样。笨蛋，因为这一切都是我提前安排好的啊。你提前安排，可是这么大的游乐园，为什么会停？嘘，等会儿跟你解释，先看我给你准备的花儿。所以，这就是你给我准备的五颜六色的花。顾晨曦，我其实一直有件事想告诉你。我知道，你就是我的网恋男友。你是从什么时候发现的？你这个笨蛋，居然把游戏账号登到我妹妹的手机上。好吧，我就知道。你先回答我，为什么早就知道我的身份了，却等到今天才挑明？因为我怕你会不喜欢我，这个理由够吗？够，因为我的理由和你一样。那现在呢？你猜。我有你们恋爱的把柄了，姐，不希望我跟爸妈讲的话，以后你可不能对我这么凶哦。拜托，我成年了，又不是早恋，你就算发给爸妈又能怎样呢？呀，是哦，我怎么把这事儿忘了？呀，刚刚太着急了，我向你表白呢，都忘记送你礼物了。纠正一下，是我向你表白才对吧？不是我向你表白。我家宝宝怎么这么可爱？话说，咱们还真是够默契的，买的居然是同款。快交换戒指！好烦，怎么这个点还有人给我打电话？什么？姐，爸妈被陈俊杰他们堵在家里逼债，爸爸给咱们打了一笔钱，让咱不要回去了。宝宝，怎
怎么办？走，回家。顾叔叔，何必执迷不悟呢？你现在把我和小希的婚事定下来，咱们两家的合作不就能继续了吗？至于顾家欠下的那些钱，自然也有我们陈家帮衬着给还上了。闭嘴！就是你们父子下套害我顾氏集团，不然今日我也不会沦落至此。你自己蠢，怪得了谁？我的耐心有限，给你3分钟，把顾晨曦叫回家，不然我就给你喉咙放血。你做梦！谁敢动我老丈人一根汗毛？你这废物！不对，这阵仗难不成你就是中海首富孔家的那位大少爷？什么？不可能！把这家伙给我抓起来！爸妈，我跟你们讲，姐夫真的超级厉害。什么姐夫？明明都还没正式在一起。亲爱的，做我女朋友好吗？笨蛋，戴上我的戒指，以后你就要保护我一辈子了。